大稻埕夏日节今25日晚8点，在大稻埕码头及延平河滨公园登场。今年活动首次以无人机灯光秀打造夜空视觉饗宴，先由吉祥物熊赞烟火带领民众探索台北城市意象。后半段由国际超人气 IP 蜘蛛人烟火登场，还有台北限定珍珠奶茶彩蛋，不少民众惊叹连连。